欢迎回到 TNews 联播网。桃园花彩节周六在大溪月媒登场，活动期间从11月11号到11月19号。那么今年的创意花田是有8公顷哦，是历届最大，主题是花舞童话。桃园市政府就邀请民众畅游大溪，在缤纷花海与白雪公主和小红帽等童话角色来相遇。这是2023桃园花彩节启动记者会的开幕表演，现场搭配糖果与童话为主题的气球布置，呼应今年的主题花舞童话。市长张善政出席活动记者会，并参观农民的创意手工皂和用农业废弃物制作的创意 DIY 作品。张市长邀请亲子活动期间同游花海，到大溪的月媒地方去，可以看到成片的非常美丽的花，好像铺在地上非常漂亮地毯一样，而且我们这次还搭配了地景艺术，地景艺术是非常小朋友喜欢的，所以呼吁我们所有桃园的朋友到大溪来的花彩节，还有刚刚讲的游客中心、慈湖，一连串走在一起，是绝对绝对让你全家非常非常高兴的一个旅游行程。花彩节将在双十一浪漫登场，现场设计围绕着梦幻与童趣创作，展区设计了许多童话角色装置艺术，将梦幻的童话场景化为真实。那我们的花田的彩绘有非常丰富的这些童话，包括我们的美人鱼哈，我们的小红帽啊，三只小猪啊，或者是白雪公主，这些图腾哦，都可以在我们花田里面来看到啊。另外一方面，我们结合我们休闲农业区的6个农场，我们办了非常多的食农教育的体验哈。那我们欢迎合家大小哦，利用这9天的时间来到我们大溪桃园花海节，好吃好玩好看好精彩，欢迎您。活动期间从11月11号到11月19号，横跨2个周末。张市长说，最近到大溪不只有花彩节，还有北横游客中心、金国纪念馆和慈湖夜间观光活动都刚开幕，欢迎民众到大溪复兴拍美照、逛古迹，细细品味大溪之美。